是酒后吐真言，还是为了博眼球？汪小菲和大 S 离婚后，依旧常提起前妻。他10月9日和中国男网红关立新连线直播，再次语出惊人，引起网友关注。说吧，你说我下一步怎么办吧？你说，我你说说。第一，我给你几个论点啊。第一，那个光头根本不在台北住，他跑了啊，跑了啊。第二，大 S 身体不好，OK。第三，孩子每天跟我在一起，第四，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那是我前妻，我不会放下他。你给我分析分析，你给我分析分析。好，你别写字了，你好，接着说。好，那我这么跟你分析啊。首先第一个，你有没有问过大 S 的态度？没有。那你看，咱不是一厢情愿了吗？对吧？这种东西啊，一定是没有联系，没有联系。对，他需不需要这份爱，或者他需不需要床的这东西？他需要。这个，我跟他十五年，我才知道他需要。明白。他需，因为他是一个女明星，他需要别人爱他。明白吗？飞哥，女明星都需要爱他吗？第二个问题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需要是真实的还是演出来的？因为你也说他是女明星，真实的，绝对真实的。OK。那演出来的十多年演过，但是他觉得你发自内心说一句话，小飞哥，你对他是爱还是可怜？爱，你还爱着是吧？我一点都不那个。明白。他和光头不已经结婚了吗？结他们的呗，跟我什么关系？跟我孩子什么关系啊？那你不要孩子吗？他结婚你没法复婚呐。我不会跟他复婚的。啊，明白。刚开始说不复婚，但汪小菲或许因为醉酒的关系，之后又改口说那就再复婚吗？不好吗？汪小菲反复无常的态度叫网友摸不着头脑，而大 S 时不时被前夫提起，是感觉被爱还是悲哀就不好说了。